耶稣，走路，你走入我的生命，遮盖我心中的所有恐惧。你装作πάντα大依靠你。我要抬起头，定睛来仰望你，让我们单单敬拜你，让我们在主里欢喜，用我尽全心全意，更多更深地认识你，让我们单单来爱你，超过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稣，让我们单单敬拜你，让我们在主里欢喜，用尽我全心全意，更多更深地认识你，让我们单单来爱你，超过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稣，让我们单单敬拜你，让我们在主里欢喜，用尽我全心全意，更多更深地认识你，让我们单单来爱你，超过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稣，让我们单单敬拜你，让我们在主里欢喜，用尽我全心全意，更多更深地认识你，让我们单单来爱你，超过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稣。是的，主，你是我生命唯一的渴望。主要是你找到了我们，主要是你把我们领进你的国度里，主要是你重新再给我们生儿女的身份。主要我们要在你面前再一次献上感谢。是的，主要我们要将我们的全心全人，主要都献上在你的面前。主要求你的光照进我们的生命，恳求圣灵充满我们，摸着我们的心。主要我们要用心灵诚实来到你的面前敬拜你。主要单单仰望你的荣美。主要谢谢你，谢谢你。当你找到我，在生命十字路口，你拥抱我，你拥抱我，从此你不放手，过去的种种全然交在你手中，你医治我，你恢复我，从此我不放手。夜在夜，心在疲惫，我仰望你至深荣美，我已决定永不后退。你作为何等荣美，你大能在我心间，我愿一生紧紧跟随。我跟随你从高山高低谷，我跟随你即使荆棘漫步，纵然面对挑战也有眼泪感到疲惫，我要挣脱残累永远不后悔，在你翅膀荫下我的保护，你话语使我生命更坚固。
许不要动，自始至终永不落空。未来在你手中，我不忘其中，永远找到我。当你找到我，在生命十字路口，你靠近我，你拥抱我，从你不放手。过去的种种，全然交在你手中。你指我，你会护我，从此我不放手。夜再夜，心再疲惫，我仰望你至深柔美。我已决定永不后退。你作为何等柔美，你大能在我心间，我愿一生紧紧跟随。我跟随你从高山高低谷，我跟随你即使荆棘漫步，纵然面对挑战，也有眼泪感到疲惫。我要挣脱叹泪，永远不后悔。在你翅膀荫下，我的保护，你话语使我生命更坚固。你允许不要动，自始至终永不落空。未来在你手中，我不忘初衷。等你找到我，夜再夜，心再疲惫，我仰望你至深柔美。我已决定永不后退。你作为何等柔美，你大能在我心间，我愿一生紧紧跟随。我跟随你从高山高低谷，我跟随你即使荆棘漫步，纵然面对挑战，也有眼泪感到疲惫。我要挣脱残泪，永远不后悔。在你翅膀荫下，我的保护，你话语使我生命更坚固。你允许不要动，自始至终永不落空。未来在你手中，我不忘初衷。我跟随你从高山高低谷，我跟随你即使荆棘漫步，纵然面对挑战，也有眼泪感到疲惫。我要挣脱残泪，永远不后悔。在你翅膀荫下，我的保护，你话语使我生命更坚固。你允许不要动，自始至终永不落空。未来在你手中，我不忘初衷。等你找到我。是的，主啊，我们一生要跟随你到底。主
啊，因为我们已经被你找着了。主啊，你说那等候的，主啊，你必加添给我们力量，如鹰展翅上腾。主啊，你说那叩门的，你要给我们开门。主啊，你说那寻求的必要寻见。是的，主啊，你的百姓再一次奉你的名聚集在这圣殿当中。主，我们要来敬拜你。主啊，谢谢你将我们赎回，谢谢你给我们神儿女的身份。主啊，让我们能够在这个身份里面活出与这身份得成的生命来，荣耀主你的名。主，谢谢你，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弟兄姐妹，请坐。咱即时来吟一首的圣诗，圣诗67首。我心俄勒上帝，我心俄勒上帝，自然因我的爸，天地万物三甲应声，俄勒以大尊名，树木田园水泉，江冲大海关山，显明以大宽容，阳光。真爱公义招藏，请咱起立来吟全首。即时，咱同心出声，用四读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圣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表岛人来受苦。顶11个死埋葬罗因府，第3日对死人中国活上天，感谢你全能的爸，上帝大名，伊要搁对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共同的教会，
圣道的相通，罪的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免。咱即时犹原徛伫咱三角额头来祈祷。慈悲疼叹的天父，阮的上帝，阮感谢你，赏赐安息日做圣，互阮正信徒会通来到伫你的圣殿敬拜你，也感谢主，互昨的风台无造成真大的灾害。阮伫你的保守甲你的丰盛恩典中，拢得到平安。主，阮的上帝，求你赦免阮过去一礼拜久所犯的罪甲软弱。阮有时偏行家己的路，无照着上帝的旨意来行，袂为活出基督的样式。求主你用你的保护来洁净阮，互阮用真实的心来敬拜你。求主圣神也运行伫阮当中，开阮属灵的目睭甲耳孔，互阮会通对你来领受透过伫潘牧师伫圣经中的信息。也求主你来高抹伫潘牧师的喙，互讲的甲听的拢平平得到利益，也诚做阮生活中的感慨甲尊敬。阮安尼同心祈祷，是靠主耶稣基督名，阿免。请坐。咱即时来启应，启应文是记载伫诗篇13篇，是记载。启应文是13篇吼。是诗篇51篇我来启，咱大声来念。上帝啊，照你慈爱怜悯我，将我的罪恶一尽洗清，因为我家己知我的过失，我所犯着的，就是得罪你尔定。直到你讲话时显明做义，我是伫罪恶中生的。你所爱的是心内诚实，求你用牛切草洗我，求你洗我。求你，互我得到听见欢喜快乐的声。求你黄你的面，无看我的罪。上帝啊，求你甲我创造清气的心。我就将你的道路指示有过失的人。上帝啊，你是救我的上帝。主啊，求你开我的喙唇，因为你无爱祭物，若爱我就要献。上帝所爱的祭，就是忧伤的神。咱即时来看一位圣经，圣经记载伫新约路加福音15章11节到24节显着我来读。11节，佮讲某人有2个囝，迄个第2个甲老爸讲：阿爸啊，将我应得的业分互我。伊的老爸就甲因分家伙，阁无几日，迄个第2个一尽收拾伊的物，出外去远远的所在，伫遐放荡毁坏伊的业。已经算了，拄着迄所在大饥荒，伊正知欠缺的艰苦。15节，就去我迄所在一个百姓。迄人找伊去山里饲猪，爱将猪所食的豆壳来支鸡，也无人互伊。伊醒悟就讲：我的老爸有偌济长工米粮食有剩，若是我伫遮，得要饿死啊！
我要起来去找我的老爸，甲伊讲：阿爸啊，我有得罪天，甲伫你的面前。打了后，我袂堪得叫做你的囝，就互我亲像你的长工的一个。20节就起来去找伊的老爸，3日还久远，伊的老爸看见伊，就怜悯伊，走去抱伊颔棍，直直甲伊针。囝就甲伊讲：阿爸啊，我有得罪天，甲伫你的面前。打了后，袂堪得叫做你的囝。若是老爸对伊遐的奴仆讲，紧紧遐上好的衫来互伊穿，搁甲伊挂手指，煞甲伊穿鞋，也牵迄只肥的牛仔来抬，咱则来欢喜。因为我即个囝死有搁活，失落有搁得到，因就三甲欢喜。上帝话读到遮，咱即时请咱牧师来讲道，伊的信息是当你寻人启事吼，找人的启示。拖出来。礼拜日姊妹平安。顶礼拜咱看见即个经文讲到即个奴仆的心态，甲囝的身份啊。那安尼，牧师要考大家啦吼，什么是奴仆的心态？你看，顶礼拜讲了个袂记一人吼，奴仆的心态是啥物？就是惊主人啊，做什么事情都要怎么样，取得好的表现，为了求好的表现而被看重啦。就是讲，我好是要做什么，我才能够得到肯定啦。不过囝敢是安尼？囝毋是安尼啊！囝是你原本就是爸爸的囝，你不需要做什么证明我是儿子啊！所以这甲萝卜无共款，今仔日共款牧师要带大家来看这个关系，嘛是囝的问题伫这个月，牧师要开始进行咱的意向目标的第一个火热健康要健康进前，咱需要安怎？确定咱的身份是啥物？要健康进前，咱需要知影天父怎样看咱的生命。所以兄弟姊妹，牧师要问大家一个问题：毋知你敢有伫电线杆顶面看过寻人启事啊？这个寻人启事咱看见有可能是找猫啊、找囡仔牧师伫细汉的时阵常常拢会伫国小的公布栏看到侪囡仔安怎互偷掠去足细汉的可能毋知去佗佚佗，互掠去所以我自细汉看到迄公布栏的寻人启事，我拢足惊吓，因为我惊讲我互掠去。所以伫我迄个时代啦咧国校的时阵，我老爸老母甲我讲千万不要跟陌生人跑来跑去要不然你会被抓走啦所以有一天我妈妈甲我恐吓讲，有可能有一天你的相片个搭咧顶管所以我从此就不敢乱跑所以其实每一张寻人启事的背后，其实拢有故事啦有甚至有的爸母伊会要广告、要报纸，为着要找到即个人，为着要找到他的宠物啦不过，咱看见即张，敢若亲像真简单的一张纸，咱可能看就袂记啦。不过每一张寻人启事背后，他承担的是什么？一个人的欢乐，一个人的盼望，一个家庭的愿望有可能即张纸背后，因厝内底的人真着急，流目屎，可能咱看感觉无啥，无注意，无看过，就放袂记啦。不过，对即个到处公告的人来讲，伊毋是干那要敲找人尔，伊是愿望会当找到伊是即款的欢乐、艰苦的中间，他在贴的过程当中，他仍然抱有一丝丝的希望。因为愿望咱大家会当斗注意所以咱来看今仔日的经文，犹原一个老爸伊咧找伊的囝，不过要看正经，其实兄弟姊妹，咱的耶稣基督伊也咧敲找咱啦。咱做伙来念这段经文，念国语的1、2、3。人子来，为要寻找拯救世上的人所以耶稣基督来是要安怎样？要来敲找其实从上个月到现在，其实牧师一直在讲天父一直在寻找啦，一直在敲找什么？真正按着真理敬拜他的人
咱顶礼拜咧讲到敬拜的时阵，讲到天父上帝幽怨咧憔悴啊，这款的憔悴是带着望拼性命咧找啊。相款，耶稣基督讲，伊来为了要寻找之外要怎么样？要拯救啊！为什么要拯救？拯救什么？我们这个世界太多的败坏。顶礼拜、这礼拜啦，我带青年去参加营会的时阵，我看见侪青年因真艰苦因的艰苦可能咱即摆的时代无一定知影。因的艰苦有可能在伫这个世界侪贴他们标签啦。这个世界对他们有太多的期待，因为亲像咱过去的世界同款，咱来看新闻、看报纸才会当知影代志。对于即摆年轻的世代来讲，手机摕出来就安怎？别人批评你，你都看得一清二楚啊！你有可能对跟人家跟不上流行，你也会在意别人的眼光啊！所以我看见侪青年伫营会过程中间因大体靠他们被神的爱摸着了所以上帝幽怨要拯救咱的性命所以咱来看，耶稣讲用憔悴这个寻找字面上的意义是什么呢？耶稣伊用的这个字就是讲，伊曾经拥有，但是又失去了。他在找他曾经拥有的。又失去的，要找回这样的人呐！今仔日耶稣基督，伊也要带出这个寻人启事，伊要憔悴迄个他曾经拥有，但是又失去的人。耶稣伊咧憔悴像，谁是耶稣所要寻找的那一个人？我们一起来祷告。主啊，感谢你，我们搁一摆来到你的面前。愿主你的圣神充满伫阮的内底，互阮会当专心听，互阮会当开阔阮的心，有一个谦卑受教的心来到你的面前。主，求你来帮助阮，无论阮的性命怎样，主，阮知，当阮搁一摆来到你的面前的时阵，阮的心中一切的重担、烦恼、艰苦，完全要摆咧伫你的面前。愿主，你也甲你的奴仆伫地，愿主你互我心思意念口在你伫，拢会当交托伫主你的所用。愿主你的话语透过我的嘴，互讲的甲听的，拢一直着立业。愿主，阮感谢你，安尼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今仔日第一个，我要来讲，我以为我真的得到自由啊！自由有重要吗？兄弟姊妹，自由重不重要？咱年轻的时阵拢望得到自由，尤其是咱今麦要升大学的这一批年轻人，他们恨不得得到自由，恨不得怎么样住在外面因为安怎望可以脱离家里面的管教。不过咱来看了这段经文的过程当中，耶稣他讲了一个比喻叫做浪子的比喻奇怪，咱的圣经讲是浪子的比喻啦，不过到底是浪子的比喻吗？敢是浪子的比喻吗？其实咱想我们都被浪子的比喻框架住了啦。其实不是在讲浪子的比喻，我们要讲的是什么？这位父亲的心意啦咱看见耶稣讲一个比喻，讲有一个老爸有两个囝讲到讲一个细囝啦第二个儿子安怎甲讲父亲，请你把应得的产业分给我啦。兄弟姊妹，你的囝若有一天甲你安尼讲，你会生气无？会无？会生气无啦？主席长了，产业分互我。迄个玉州长老产业分互我。主保兄产业分互我。若是你的囝，伫你还阁健在的时阵，咧甲你讨钱，你会艰苦无？会艰苦呢。你的细囝你还阁健在的时阵，你的囝阁咧分家产也就是讲，看到这个小儿子怎么样，他已经决定要离家出走，是安怎样？有可能第一，伊看见伊的朋友这个世界的享乐，他想要逃脱家里所以咱看见，当这个老爸就安怎分给他这个小儿子应得的产业之后，他马上就安怎包包款款的安怎咻就走出去所以咱看见这个细汉后生有几个性命的状况啦。第一个，伊听这个世界赢过老爸。咱看到后壁经文安怎？伊摕到老爸的产业了后，伊就随时安怎？四界晃动，四界享乐，
过伊想要过的生活，开始自由自在去开钱，去享受即个人世间的快乐啊！第二，伊无顺服家庭的生活的教导啦，伊怎样？伊无想要得到约束，伊无想要受到老爸的管教，所以安怎？赶紧要出去啊！第三，他不顾念父亲的心意啊！伊拢无顾到因老爸到底即个产业有久要安怎来经营无？拢无想讲老爸即个产业怎样有啥物计划无？拢无啊！今天在经文中间，我们看见小儿子怎么样？父亲把我应得的产业分给我。你听这个囝用什么语气？命令语气啊！想想咱的中文内底，我们看不出来任何的语气。不过咱若看到希腊文内底的时阵，是用强烈命令式的语气，要求伊的老爸将产业分给伊啊！兄弟姊妹，换一句话来说，当这个囝咧找伊的老爸讨钱的时阵，咧表明什么？我要的不是你呀，我要爱的是什么？你的产业，你的财产啊！兄弟姊妹，你做老爸老母，你的囝若安尼，你会艰苦袂？你的囝无体贴你的心意，你的囝无体贴讲你怎样得到这个产业，你的过程是安怎欠钱，安怎打拼努力来，伊无顾念你，伊独独安怎讲老爸，你将爱互我的产业给互我。你看这个囝有无成熟无？这个儿子有没有不成熟？这个儿子他不顾念父亲的心意呀，所以后边咱看到讲这个小儿子怎么样？掠准讲摕到钱了后，就已经得到自由啊！伊个安怎想要离家出走共款，无人约束，无人管，会当自由自在开钱享乐，过伊想要过的自由的生活。不过伊安怎？伊无经营伊的产业啊，他没有经营啊。其实，咱伫圣经内底拢一直有咧教导咱安怎，我们要经营产业啊。老爸互你的产业，你要经营啊，就亲像教会共款。咱的教会信用的产业，咱敢有经营互后一个世代？如果我们没有经营信仰的产业，那安尼，咱的信用就到遮那尔。所以兄弟姊妹，咱即马会当坐踮遮来聚会，咱中文教会会当行过60年，是因为有顶一个世代的信用前辈、信用产业留落来互咱的，这毋是白白落落来的。所以咱的信用的产业，敢有斟酌的、仔细的传承给下一个世代，因为这是一个上帝的产业。也就是讲，当这个细汉后生伊得到产业了后，伊无经营啦。他就怎么样四处挥霍，到最后个安怎食老本啦？兄弟姊妹，你若食老，你拢知影爱欠本啦。因为安怎食老爱过退休的生活，你无可能少年的时阵个黑白开，个安怎老啊退休安怎无退休金嘛？这个是经营啊！所以咱看到这个细汉后生，伊无经营啊。不过伊掠准讲伊真自由的时阵，世界发生什么大饥荒？以至于怎么样？瞬间那个瞬间是怎么样？他原本很有钱，但是突然间，伊咧开钱的时阵，他没有意识到世界周围正在转变啦。因为伊沉浸在自己的享乐里面。当你注目伫一个内底的时阵，就亲像罪恶共款，你陷进去了，你不知不觉，你在耗尽生命啊！你在耗尽你的生命，你唔知影？我半暝啊，我个追剧啊，其实你在半夜追剧，你在耗尽生命啊！你喜欢吃一些有的没有的，也在耗尽生命啊！所以咱看到这个细汉后生一个雄安怎无准备啊？当他意识到爱欠钱的时阵，就安怎袂付啊？钱开了啊！所以兄弟姊妹，咱拢有捌少年过，我想咱逐个人应该会当更加明白这个细汉后生，伊感觉伊家己会当独立自由啦。其实背后的原因是啥物？伊无想要得到老爸的约束甲管教。兄弟姊妹，你敢知影犹太人分财产的时间是啥物时阵？来，咱台湾人啥物时阵会分财产？敢知？通常啥物时阵啊？是大人过生日对无？通常拢是安尼尔对无？无就是安怎？
是大人提早有分配对无？有即两种，同款犹太人嘛是安尼啦犹太人特别是伊的老爸感觉讲我的时间要到啊。我感觉我的时日近了啦，伊主动提出规划甲分配，讲即个爱分互送，即个爱分互送。第二，就是雄死去了后，就要照着即个摩西的法律来分配啦。就是讲因分财产的时间，敢若即两个啦尔啦。所以咱看去，当即个细汉的后生，甲伊的老爸讲要讨即个产业的时阵是安怎？非常无合理，不合理的啦。对这位父亲来说，可说是非常的痛心。因为什么？宛如这个细汉后生咧叫因老爸较早死的啦。仿佛伊将伊的老爸当做已经死共款啦。兄弟姊妹，你想这个细汉后生，伊敢有友好？会无友好呢？他不顾念父亲啊，伊无顾念因老爸的身体拢无，伊敢若独要摕着产业就要离开啊。换一句话来说，伊就是当做伊的老爸已经死去啊。所以兄弟姊妹，对这个老爸来讲，是一个真艰苦、真痛心啊。毋知影咱伫信仰顶面有安尼的心态无？就感觉讲现在圣经有遮尔侪管教甲约束。甚至上帝的管教，对牧师的管教，感觉真很不耐烦啊！当这个世界在告诉你应该有的自由享乐的时候，你应该随心所欲可以做自己的时候，你为什么要遵照圣经的教导？咱想想，咱这世代的少年家拄到这款的挑战。咱伫即届咧青年雅会的时阵，有侪教会牧师讲到因的青少年一次就消失一半。这个一半是代表什么？因为这个世界有侪会袂晓，教会办的活动办袂过社区办的活动，教会办的任何的老人事工活动、青年事工活动，都比不过外面任何的专业机构办的活动啊。所以他们短短的这2-3年当中，失去了好几个世代，教会青年瞬间不见了，因为安怎？伊感觉来教会受到侪的约束，伊感觉好靠的世界，甲我讲的什么？我要做自己啊！我要随心所欲的做自己啊！不过圣经讲的是什么？你应该安怎做才是符合神的心意啊？不过咱这世代的青年拄到这款的挑战，就亲像咱细汉的时阵，咱的爸母对咱讲侪提醒的话，千万唔通耍火，千万唔通安怎？不过咱安怎？犹原伫细汉的时阵会想要耍啊。有一届阮小弟个安怎耍火，耍到规间厝烧起来啊！迄届伊个惊着啊！伊较真正知影讲袂当耍火啊！所以有可能咱的这个时阵，有可能无法明白、无法理解，感觉老爸老母真啰嗦，真爱杂念。不过当咱真正拄着挑战的时阵，拄着挫折的时阵，才会当安怎真正的学到一课啦。才会当真正明白讲老爸老母讲的话是实在是安怎，真实在的话啦，是透过疼心讲的话啊。兄弟姊妹，当这个细汉囝咧讨产业的时阵，咧甲伊老爸讨财产的时候，其实在怎样争夺自主权啊？在争夺自主权啊！争夺自主权的时候，我们要想到什么？伊甸园也是这样子啊。亚当夏娃也在争夺自己的自主权，因为伊想要做上帝，他们想要明白一切的事物，所以他们吃了善恶果树。兄弟姊妹，这个囝也是同款，他以为他得到的是自由，他想要有自主的生活啊。不过，当他以为真的得到自由之后，却也变得不自由了啦。兄弟姊妹，自由是在一定的界限里面跟范围当中的自由。可亲像咱台湾有法律无？你有没有感到自由？你感到自由的前提是什么？你遵守啦。咱的交通的自由是安怎？因为咱大家人拢真遵守，所以自由是有一个范围、有一个界限的所以当咱遵照爸上帝的教导的时阵，爸上帝讲伊要互咱得到自由。迄个自由是啥物自由？心中的自由啊！你的心中有平安的自由。其实
上帝要互咱的自由，毋是讲咱会当一切挥霍，不是啊。伊要互咱内在的性命得到自由，互咱做毋对代志的时阵，我们来到他的面前，我们得到罪的赦免，我们的心中就有平安啦。真正的自由是心内底的自由，这也是咱的爸上帝伊要互咱的应允。第二，咱要来看这个细汉后生啊，伊落魄甲安怎？你敢知影？落魄甲爱去饲猪啊，他一无所有，爱去饲猪啊，伊爱找一个人来挖靠啦。不过这个头家是安怎咧放猪仔的，就叫伊去做放猪仔的工课啊。而且安怎？伊除了做这个放猪仔的工课以外，伊可能敢若有大的所在尔哦，伊无通啊食哦，伊要甲安怎？爱去食猪咧食的物件。兄弟姊妹，伊是犹太人呢，伊是一个犹太人。犹太人对猪是安怎？是不圣洁的呢。犹太人因的文化内底就是讲，你只要吸着猪，你就是无圣洁呢。不过你看伊的性命落魄甲安怎？连伊犹太人的民族的文化，伊的信仰原本的迄款的规定拢安怎无法度遵守，因为伊为着爱活落来，伊枵甲爱食猪啊，伊的性命的身份对一个儿子的身份瞬间怎么样？变成奴仆啊！他马上变成仆人啦，做迄款人无爱做的代志啦。这个囝已经走投无路啊，逼不得已爱去做这款萝卜的工课啊。伫迄款的生命的状况内底，伊较向安怎觉醒啊，醒悟过来啊。伊突然间安怎？伊意识到父亲，我的老爸有遮尔啊多，长工是安怎样，我得爱你遮等死啊！他突然怎么样醒悟啊？一个开始安怎自导自演说：“我要起来啊！我要到父亲那里去，向他说，我得罪了天，得罪了地，从今以后我不配称为你的儿子。”你看这个时阵，小儿子的身份，也自我心里已经变成什么？我不配啊！伊不配，伊对囝变做是萝卜啊！当做进入一个人的生命内底的时阵，马上就会安怎影响你的身份认同啊？导致自己怎么样？想躲藏，想躲避，又回到上个礼拜了。奴仆心态就要为了求表现好，得到主人的欢心啊！不过当伊原本是囝的时阵，伊无需要啊。伊开始怀疑家己的自我的价值，颠倒安怎，互家己活出像迄萝卜的心态，甲生命同款啊！兄弟姊妹，咱再来复习顶礼拜的经文，罗马书8章15节，我们一起来念：你们所受的不是奴仆的心，人就害怕；所受的乃是儿子的心啊！兄弟姊妹，你到底是囝的身份，还是萝卜的身份啊？经文真清楚跟咱讲，如果我们是奴仆的心的话，我们人就害怕；但如果我们是儿子的话，我们来到父的面前，我们不需要害怕，因为咱知影我是儿子的身份啊。那安尼，我的身份若是囝，我来到教会，我来到爸上帝的面前，我就无需要惊吓。你的生命无应该有无平安伫你的内底，因为你知影阿爸爸咧看顾你的生命。当你确信你家己是上帝的囝的时阵，世界上任何的谎言、罪恶、标签都没有办法抢夺走你儿子的身份啊！那来看这个囝小儿子，他怎么样？回家的历程是什么？伊咧放猪仔放到一半的时阵，伊讲什么？他醒悟了啦！哈，第一个醒悟就是讲他自己突然间进入到自己里面啦。原文是安尼啊，自己进入到自己的里面啊，也就是讲，他有一个很深的省思啊。伊晓悟啊啦，不过兄弟姊妹，我问你，晓悟敢有够？晓悟有够无？有做过老爸老母的拢知影，当儿子说我下次不会再犯了，还会不会犯？还是会犯呢？有都是要公共的尔，对不？当下觉得错了，我醒悟，我觉得错了，不过以后嘛有可能会犯错啦。所以第二个
下定决心啦，你有决心无啦？不是干那讲哦，我要改变，我要改变啊！口号喊一喊，然后就没了呢？不是安尼啊？安怎？伊讲我要起来，我要有决心，我要下定决心，决志，我要改变。第三，爱有行动啊！于是起来，伊想了后，醒悟了，我决定，我带出行动，回到父家。所以兄弟姊妹，伊知影了后，伊决志了后，伊爱有付出行动。如果没有行动，那前面就白费一切了所以，咱来看，当这个囝带着罗卜的心态要回去的时阵，要来求伊的老爸讲啊，求你，互我做你的长工啦。不过，我问你兄弟姊妹，当你回来的时阵，你也偷偷要倒转去厝，你会先看到厝，还是老爸先看到你？你会先看到爸爸，还是爸爸先看到你？应该是儿子啦，因为你有可能半暝回去啊，你有可能半暝偷走回去啊，你老爸无一定会随时伫后口咧等你啊。不过咱看到今仔日经文安怎？照理说应该是小儿子要先看到父亲，但是父亲先看到他了。咱看到经文安怎？这个老爸看到伊的细后生的时阵，就努力的跑，去甲揽起来啊！伊第一句话，不是责备，不是骂，拢无，马上跑向儿子，拥抱他，亲吻他。也就是讲，有可能迄个距离很远的时候，伊老爸早就看到伊的细后生啊。就是讲，这个老爸已经伫这个门口等足久啊。他一直在等待啊，伊伫咧斟酌看到底对一个是伊的后生的身影啊。若是有看到就安怎，确定就要走过去，要挽回儿子啊。是安怎老爸爱伫后口等？你敢有想过？为什么这个父亲要随时随地在门口等啊？除了是一个欢乐，一个忙嫁忙以外，其实犹太人的社会你若是一个逆子其他的村民会当用石头甲你啃死呢。有听过这个耶稣在面对这个妓女有没有？有一个污秽的子女边的人安怎要啃石头，甲啃好死啊！也是安尼啊。所以这个老爸踮伫门口咧等是安怎样？为了防止村民啃石头会死咧。所以这个老爸不得已安怎随时个爱注意看卖，到底因囝回来未？一确定是他，就要赶快跑去冲向拥抱他，要保护伊，叫这的村民安怎？唔通甲侮辱，唔通甲牵石头啊！所以咱看见这个老爸马上走去啊！兄弟姊妹，伫犹太人的社会，老人是袂当走的呢。老人是受尊敬，袂当走。不过，咱看见这个老爸伊安怎放下尊严啊？因为伊疼这个囝，赶紧甲揽起来。而且原文讲啥物？揽伊的红棍仔啦，搂着他的脖子，不让他再跑走了。好像失而复得一样啊！伊较深的时阵，表示这个老爸无条件接纳伊啊。兄弟姊妹，我问你，饲猪的人会拉撒无？会拉撒无？会拉撒呢？会有味无？伊几若工拢无洗身躯呢？不过这个老爸安怎样？甲揽起来啊，拥抱他，无因为安怎伊太过无，又往甲浸，又往甲揽啦。兄弟姊妹，咱来看诗篇103篇10章11节，我们一起来念，1、2、3。他没有按我们的罪过待我们，也没有照我们的罪孽报应我们呐。兄弟姊妹，这个是咱的阿爸爸上帝，无论咱的性命做过什么款的代志，伊无要报应咱啦，因为伊个亲像这个老爸同款，完全的接纳啊。咱看见这个老爸，伊看到囝的时阵，哇，欢喜甲伊揽起来，面对这个逆囝。这个夺走产业的囝，无听管教的囝，老爸犹原甲揽条条。其实这位老爸个亲像阿爸爸同款。当咱
无愿意顺服的时阵，当咱搁一摆犯罪的时阵，背逆的时阵，天父上帝犹原的等待咱回来，伊犹原接纳咱生命任何的状况。有可能你捌离开教会，有可能你伫教会内底受伤，有可能你感觉圣经内底有侪的约束，你感觉你想要得到自由。不过兄弟姊妹，这个父上帝伊犹原的等待咱每一个人回来到伊的内底，伊要安怎恢复咱的身份？当这个细汉后生看到老爸时，就讲伊搁一摆讲伊演练过的话：我得罪了天，得罪了地，我不配做你的儿子，请收留我做你的长工吧。不过这个老爸有讲啥无？一样一句话都没说。吩咐罗卜安怎将上好的衫掀过来，将手指刮起来，将鞋仔互伊穿啊。兄弟姊妹，奴仆是没有办法穿衣服的啦，奴仆的衣服是很破烂的啦。穿衫代表什么？他是有地位的人啦，他是有富家的人啦。戴戒指什么意思？戴戒指是他继承他富家老爸后裔的，伊是继承人啦，伊是这个家庭内底的唯一继承人啊。大儿子也是，大儿子就是我是儿子啊，我是有厝的，有家族的啊。第三，穿鞋仔是代表伊毋是萝卜啊，因为萝卜无鞋仔通穿啊。所以父亲马上怎么样？恢复他最后生的身份啊！而且安怎？搁抬牛啊，庆祝啊，是安怎抬牛啊？是安怎爱办道啦？敢有人知影？是安怎爱办道？囝回来是安怎该办道？伫犹太人的文化就是安尼啊，伊爱安怎？公告啦，安怎？伊的囝重新回来了，父亲接纳。从今以后，咱这村的人袂当安怎？对伊安怎？伊是我的后生，我原谅伊啊！大家爱做伙吃喝快乐啦，因为这个父亲表明什么？宣告啊！我大家来宣告，我这个囝是失而复得、死而复活的。今仔日伫教会内底，牧师搭真侪寻人启事啊。其实我咧带的过程中间，我亲像即个老爸共款，我咧找上帝的囝，上帝犹原贴出寻人启事，在寻找你，等待你回家。今仔日敬拜的时阵，我感觉上帝临在伫咱的中间，我有一个真深的感动。上帝咧等待你回来，不论你过去经历多少的伤害。父神要寻找你回来，伊犹原咧等待你。无论你过去行过侪的死荫的山谷，天父上帝咧等待你。有可能你感觉你真亏欠，有可能你因为犯错你唔敢回来，这个老爸犹原咧等待你。兄弟姊妹，咱的中间有侪的人，伊久久无回来教会了后，伊感觉真亏欠。伊感觉伊唔敢回来面对上帝。不过兄弟姊妹，当你的朋友若是有安尼的时阵，你甲讲，天父上帝永远咧等待你回来。父上帝要重新恢复囝的身份。兄弟姊妹，有可能你的性命，你即马是萝卜的身份，萝卜的性命，你搁一摆求上帝恢复你做囝的身份。互过去侪人对你讲或者的负面的话，你的缺点，别人对你贴上的标签，告诉你你做不到的时候，告诉你你不是怎么样的时候，天父上帝要把你全部掠落来，伊要亲像这个细汉后生同款，伊要为你献一领圣衫，伊要恢复你做囝的身份。兄弟姊妹，咱真做上帝的囝儿，咱的性命无应该活伫惊吓内底，咱的性命应该满有上帝的平安，因为上帝一定伫罗马人书甲咱讲，罪的奴仆人就害怕。当我们是神的儿子的时候，我们就不害怕。所以兄弟姊妹，你若是上帝的囝儿，你搁一摆来到爸上帝的面前，甲爸讲，
爸啊，我是你的囝，我要回来到你的内底，我要甲你做伙经营你的厝，我要甲你做伙经营你留落来的产业，我要顾念你的心思，我要顾念爸上帝你的计划。兄弟姊妹，当咱搁一摆来到教会的时阵，咱的教会就是爸上帝的顾念。你有没有顾念你父亲的产业？你有没有顾念你父亲的交托？兄弟姊妹，咱搁一摆来站起来，咱要做伙来吟这条诗歌。甲主讲，主啊，我要跟随你。我们一起来唱《当你找到我》。当你找到我，在生命十字路口，你靠近我，你拥抱我，从此你不放手。过去的种种，全然交在你手中。你医治我，你恢复我，从此不放手。当你找到我，在生命十字路口，你靠近我，你拥抱我，从此你不放手。过去的种种，全然交在你手中。你医治我，你恢复我，从此你不放手。夜再黑，心再疲惫，我仰望你至善荣美，我已决定永不后悔。你作为何等荣美，你大能在我心间，我愿一生紧紧跟随。教会高举手来对父神来唱，我跟随你。我跟随你从高山高低谷，我跟随你即使荆棘漫步，纵然面对挑战也有眼泪感到疲惫，我要挣脱残累，永远不后悔。在你翅膀荫下，我的保护，你话语是我生命的坚固。你允许不要动，自始至终永不落空。未来在你手中，我不忘初衷。当你找到我，教会我们开口来祷告，再一次为你的生命来祷告，求神恢复你儿子的身份，让你心中一切的害怕、愁烦交托给他。父神在等你回家，我们一起开口为你生命一切的需要来祷告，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圣灵充满在我们的当中，主啊，你要释放我们，让我们再一次不再用奴仆的生命来过生活。主啊，恳求你恢复我们，使我们顾念你的心意，使我们不单单顾着自己，乃是我们愿意回转向你。主啊，恳求你使我们能够愿意来到你的面前。使我们将我们心中生命当中的害怕交托给你，主啊，我们要再一次回转来到你的面前，主啊，恳求你来赦免我们，让我们能够回转向你，如同回转父亲的面前一样。主啊，你的爱要完全的接纳我们，挪去我们的害怕，挪去这个世界带给我们的控告，一切的标签统统都要撕除。主啊，我们要再一次将我们的生命交给你，我们要再一次来跟你宣告，主啊，我们要来跟随你，主啊，我们要再一次来宣告，我跟随你从高山到低谷，我跟随你从高山到低谷，我跟随你即使荆棘漫步，纵然面对挑战也有眼泪感到疲惫，
我要全都赞美，永远不后悔。在你翅膀荫下，我的保护，你话语是我生命的坚固。你允许不要动，自始至终永不落空。未来在你手中，我不忘初衷。来宣告，等你找到我。阿爸父，谢谢你找到我们，让我们能够有份在你的里面，让我们成为你的儿女。所以我们知道这个世界有许多的标签，许多别人的看法，但是主，你告诉我们，你单单看的是我们内在的生命，看的是我们有没有尊主为大。主啊，你不是看我们的外表，不是看功成名就，不是看学历，不是看我们有多么大的恩赐跟才能，乃是我们愿意用一颗顺服虔诚的心灵来到你的面前，说主啊，我们的生命需要你。主啊，恳求你抹去我们心中的害怕，抹去我们的担忧、挑战，抹去我们的泪水。主啊，恳求你使我们在你的父家里面，让我们能够享受全然的平安。主啊，你所赏赐的自由不是人所定义的自由，你所给我们的自由是我们的心里有那完整的平安，有那喜乐的平安的自由。主啊，这是我们的盼望。主啊，你在找寻你的孩子来到你的面前。弟兄姐妹，如果这个是你的话，你举起你的手跟神说，父神，我要来到你的面前，说父啊，我需要你。从现在开始，我不再依靠我自己的生命，我要再一次与父神说，父啊，我要顾念你的心意，父啊，我要遵照你的话语来行。主啊，让我们能够活出儿女的身份，让我们能够愿意一起来经营父家，经营教会，建造教会。主啊，我们愿意奉你的差遣，让更多世上的儿女，还在黑暗当中的孩子们，能够来到你的面前，能够认识经历你，能够经历你的爱。主啊，愿你的爱充满在中营教会里面，使我们能够成为同心合一的教会，使我们能够成为愿意一起顾念父家的教会，让我们能够顾念神的心意大过于自己的心意。主啊，愿你来看顾我们的教会，活出你的心意，让中云教会成为林园区的祝福，让中云教会有更多林园区的孩子、林园区的长辈愿意回到父的家中。我们要愿意受神的差遣，我们愿意承接福音的使命，我们愿意回应神的呼召，使我们不是单顾自己已经在父家里面，乃是顾着还有圈外的羊。这是父的意念，父的心意。主啊，我们要顾你的心意。主，我们感谢你，让我们在今天再一次向你回应，说主啊，我们回到你的父家里面。主啊，我们愿意承接产业。主啊，我们愿意起身来建造。主，我们感谢你，我们愿意跟随你到永远。谢谢你，这是我们的祷告，奉靠耶稣基督的名祈求，阿们。拍手，将一切的荣耀归给我们的阿爸父，哈利路亚。在你坐下之前，跟你边的人讲，天父上帝真疼你，上帝真疼你。这时我来报告，上周聚会这个礼拜有72个人，现金3330块，最后18人奉献680块，
拜一妇女有8人聚会，拜三祈祷会有18人，拜六常年团契有12个人，拜六青年的聚会有10个人，拜一到拜五的早祷会有4个人，下主日的事工分配，讲道潘家群牧师、苏花、林丰正长老、苏琴苦玉招长老、东德是国东门长老，甲历秀琴执事。敬拜是第2组，电子琴刘安琪同学，主日学第2组，导播音响是李崇胜甲张嘉恩，投影是二春楚姐妹，招待有杨丽君甲陈玉英姊妹，交通组有刘子怡长老甲谢安南兄弟，周间分配。拜一妇女团契主理潘家群牧师，地点是教会2楼的会议室。拜三祈祷会主理林丰正长老，司琴是黄恩婷姐妹，投影李敏秀执事，代祷的家庭是麦雅树的姊妹的家庭，拜四家庭探访。探访家庭是张正义兄弟，轮值探访的有志强长老甲玉洁执事。拜六青少年团契内容是团契的时间，敬拜是张博维同学，破冰黄家乐同学。拜六的相连团契主理刘水长老，有圣诗278甲478，圣经是以西结。34章第1到第60，题目用听找回失迷羊群。咱来看隔壁，本周的金句是记载伫路加福音15章24节，有台语甲华语的，咱各念一次，请。因为我即个囝死有搁活，失落有搁得到，因就三甲欢喜华语。因为我这儿子是死而复活、失而复得的，他们就开始庆祝。教会消息第一点，今主日礼拜后要召开中执会研讨父亲节庆祝的事宜，甲上半年度教会事工的检讨，下半年度教会事工的预备。邀请各团契的首长代表列席。圣诞节活动的有备案，也决议2026年圣诞庆祝晚会。中执会了后要召开小会，请小会员留步参加。第二点，今主日会计报告6月份的收支销目，甲举行7月份的庆生会。受请的名单如下，请好简略有黄文丽、谢南、黄玉美、李成熙、吴佩珍、郭香婷、赵振刚、赵静茹、许林芳、罗信阳、麦耀平等，生日快乐，愿主祝福，福杯满溢。第三点，本会青少年团契举办2天1暝活动营，时间是伫7月31到8月初1。地点要伫屏东恒春的所在，报名费每人700块，报名时间对即日到报名时间到今仔日来查址请少年团契的会长黄家乐同学报名甲缴费，欢迎青少年做伙来参加。第四点，本会财务组检查上半年度1到6月份的收支销目。受检的单位有本会各团契，请咱将各团契的会计将上半年度1月到6月的销册整理好完成。伫今仔日以前统一交予本会查校员季冠阳弟兄来查完，搁转交予麦雪如姐妹来查校。第5点。廖福来牧师定伫7月26就任光和基督长老教会第4任的牧师，要参加的兄弟请到
拢伫倒来伫遐填写甲报名。第6点，本会麦雪如姊妹的爸爸麦惠贤长老伫昨举行告别礼拜完成，感谢教会兄弟这段期间的参与甲关心，请继续为着遗族来关心代祷。第6点，下主日的正道，圣经是记载伫路加福音15章25到32节，题目是上熟悉的青云人，最熟悉的陌生人。第7点，本会2天1暝野外礼拜公告，请咱家己来看。以上报告过来报告咱今仔日。咱的礼拜部部长有讲提醒咱大家爱赶紧来报名我来报告咱今仔日的收支礼拜奉献有60个人，钱额4860块，约定现金有10个人48500块，感恩现金有5个人是17500块。为建堂奉献有11个人，钱额是53690块。其他奉献就是为着圣歌队有2个人奉献5000块。总共奉献的钱额是124690块。咱即时请起立，咱来吟奉献的诗歌。较济。好，牧师来补充报告。等下中执会请中执佮团契首长留落来做伙来参加。咱主要要来讨论圣诞节的事工。第二即个廖福来牧师的就任，咱教会有要派一台福音车，不过咱是优先先互中执来报名。若兄弟姊妹你要报名嘛是爱登记，因为牧师爱报名人数，互因款遮的纪念品啦不过该麻烦大家爱自行前往啦伊举行的地点伫即个指定教会，高雄的指定教会，台南指定教会所以家己爱家己自行前往啦好即个白雪如姐妹的爸爸慧贤长老一定将一切教会的圣歌队旧兄弟拢一定有做伙来参与陪伴一切拢顺遂。也会只是要代表遗族来说谢啦好来。伫遮我代表阮大嫂即个向咱兄弟姊妹来说道谢。伫过去的一礼拜久虽然有咱听新闻有真侪风雨总是感谢上帝听咱大家的祈祷。也伫阮拜1到拜5的早祷会当中，阮也特别为着即个事交托伫上帝的手中。感谢上帝垂听咱的祈祷，互昨的个别式一切拢顺利。但是伫即个一礼拜久的当中，嘛有侪声音。当所长老下班的时阵，伫拜2的时阵，也会你拜你往安怎拜？有风台呢？我讲祈祷交托上帝，上帝就陪伴。伫拜4的时阵，伊甲我讲，也会你凄惨啊你！我知影伊要讲啥，我甲伊讲，因为上帝在掌管，我安心啦伫拜5的时阵，牧师嘛甲我讲有风台呢，我讲我心里有平安。咱牧师伫遮也当见面。我说我心里有平安，因为我们礼拜1到礼拜5将这个事交托在神的手中，他必为我们掌权预备，因为他是垂听我们祷告的神。虽然祷告当中只有2-3个人，但是同心合意的祷告，神必垂听。我经历了这个信心当中的平安。伫遮我代表阮大嫂来
甲咱的兄弟姊妹、甲咱的圣歌，对咱的牧师，伫即段时间的当中，替阮祈祷关心也伫昨的时阵，互即个个别性对头到尾，上帝的带领，一切拢平安。伫遮向咱的兄弟姊妹、甲咱的牧者、甲咱的长执，伫即段时间的关心较大，多谢恁希望恁继续为即个家庭来祈祷，互阮大嫂的心会当得到安慰，互耀平甲雪茹因对即个上帝的信仰搁较强调。以上，感谢主。好，咱继续为着麦家来祈祷啦。我想咱遮做一间教会，咱做伙同欢喜，也爱做伙同悲伤所以咱做伙伫即个信仰的过程中间，我们一起彼此扶持，彼此带导。所以我也很感谢中云教会有很多弟兄姐妹，我们能够到小港教会为他们唱祝福的歌、安慰的歌。我想这个是一个很感人，然后看见我们教会非常有爱心啦所以来，牧师要来报告讲，这个礼拜六7月18号，新潮光有要举办毕业典礼，伫幸福公园2楼演艺厅。若有要参加，下晡1点半到5点会当来去参加。牧师会代表教会去参加以上来报告。所以来，咱有2个青年要来讲见证啦因为咱的青年参加宴会我甲讲要操练啦你们不论去大学都要上台那个报告讲事情。因2个足惊吓，昨可能无好困啦。我们来欢迎那个浩宇跟那个嘉恩，来。咱来鼓励咱的青年，互伊有一个所在我觉得教会是一个栽培青年的地方即便他们可能没有讲得很好，有可能学赛会出嘴，不过这东西在学习啦咱先要哪一位？嘉恩先拍手，欢迎张嘉恩。我首先来分享一下我在维克特敬拜的部分。我第一次去维克特晚上的敬拜，我真的有被惊讶到。我看见了一群跟我年纪相仿的人，他们都在大声敬拜，甚至是高举双手。反观我在教会，有时候都是就站着唱而已有时候甚至不会唱。然后，后来我有问万丹教会的朋友，他们在分享的时候，我才知道，他们是说他们觉得他们是在敬拜上帝，所以不用在乎他的眼光，所以他们才会举着手，然后大声唱着歌。再来是讯息的部分，我在维克特第2天早上的时候有听到来自韩国传道的讲道，其中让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他有一根3D 猎鹰的笛子，吹出优美的歌曲，并说笛子没有分高低，只分拿着的人，就像我们一样有好有坏，但是上帝手里我们同样有用。就这样结束。我这次参加营会的，就是也是一样，那个敬拜的时候本来是都不太敢唱，甚至是也是都不唱然后我就看到很多同年龄的人也是一样很大声，然后可能举手很投入的敬拜，然后想说为什么我是好像没有很 OK， 然后之后也是看着他们这样，然后我过后2天之后我就，也因为这样敬拜，然后我很感动。然后我也很喜欢这次营会，然后透过小组分享，我也知道大家有很多不同的问题和困难，然后信息我也得到很多的安慰，然后我也很谢谢这次有机会去参加这个营会，然后让我感受很多我没有感受过的，所以
下次还要参加。好，我们谢谢他们两个啦哈啊，我想这个是信用的产业，咱必须爱一起经营啊。啊，这个经营就是说我们要为青年祷告，啊，我们也要让青年能够有服侍的空间跟机会啊。他们可能会犯错，但是我觉得教会要让他们经过培育啦，因为他大学他还是得要上来报告，他工作也要上来报告。但是我觉得教会是让青年可以成长的地方，被培育、被塑造、被装备。所以我都跟他们讲说，我们不要羡慕别的青年多么火热，我们要从现在开始，从你们这代开始，要开始向神求，好，说我们也要像他们的青年一样这么的火热。好，所以兄弟姊妹啊，嘛咱大家啊，我们的信仰的产业，我们要对他们祝福。好，有的咱教会有的是大人讲啊，我一定老啊，无法度做啥，无法度做啥物。但是你不要忘了，你的祷告，你要为下一代祝福。好，所以我们要把这个产业，神给我们的祝福传承下去。好，所以咱来表示爱为咱的青年，为着咱的儿童的事工，咱更加为伊来祈祷，因为咱知影这世代的青年，他们遇到很多的挑战，他们有很多心里面讲不出来的。好，但是唯有神可以触摸他们。好，所以我们只能够更多的为他们祷告。还有你们家里面有孩子的，有儿童没有办法来教会的，不要放弃祷告。好，因为神也没有放弃，他仍然在门口等待我们。好，一雄报告。咱这时来吟上咏513首，愿主赐福保护你，愿主赐福保护你，愿上帝用光遍照你，也用慈悲款待你，愿耶和华常常看顾你，赏赐你平安，请起立来吟。祝福的闭会祈祷。咱做伙来领受上帝的祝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三角地地，对即世到永世大无尽。阿门。请坐。兄弟，咱请坐。这个时阵我来报告咱这个6月份的种迄个咱的经常会甲建筑基金吼，甲来举行这个7月份的兄弟姊妹的生日。大先我来报告咱这个咱教会的财务，伫咱的迄种迄个周报后壁面有吼，我来报告，咱来看吼。咱做伙来关心咱教会的财务，来经常会的收入。咱即个看中纸遐吼，咱即个经常会收入就是本月有收入6月份吼有收入159587块，全校的收入是有收入160500块，所以咱甲合计起来是收入总计有328087块。328087块，来咱来看隔壁，咱即个6月份的支出，伫即个上下骹支出总计遮吼，伫上下骹遮，咱有支出501945块，所以咱即个甲收入甲支出甲对拄起来，咱拄有不足181858块吼。为什么会即阵会坐？就是咱伫正月日。
咱有献堂甲牧师丰富的即个感恩礼拜吼，所以咱即个支出会不足会较济吼。来，咱来看上下骹即个所在，咱6月份的建筑基金，咱顶月有结存906845块，佮加上咱本月有收入131970块，佮有加上咱的利息收入1930块吼，佮有咱减掉咱的即个利息的支出44314块，所以咱即个6月份的收入拄有剩996431块，咱有欠即个新楼贷款21296000块，减掉咱即个建堂基金吼，有剩即个996431块，两项甲伊对除起来吼，咱拄啊有即马佫有欠即个贷款2,0299560块吼，以上就是咱的经常费，甲建筑基金即个财务的现况吼，嘛无问题吼，咱特别来举行即个7月份的庆生会吼，来，咱要来7月份的兄弟姊妹的生日有，我一只称呼来干祝，有黄文礼、谢安兰、黄玉美、李成熙、吴佩珍、郭香婷、赵进光、赵静茹、柯玲芳、罗雄勇、麦耀平。电话咱唔知咱有在座的兄弟姊妹有新来朋友是伊7月份的生日无？有没有？有咱来这所在无？若有，咱免客气来这个所在。无吼，好，我们来唱生日快乐歌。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搁一遍台语的，祝你生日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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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咱请牧师为着这个寿星来祈祷。咱做伙来祈祷。主，我感谢你，我要为着7月份的寿星来祈祷。愿主你来祝福因，互因的心灵拢会当永驻，互因的性命会当一生做为主所用，互因会当照着主的教导，活出主你美好的生命。主，阮将这个寿星将阮的众兄弟姊妹交托伫你的手中，安尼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咱请有准备一个咱的教会生日礼物吼，要送互这寿星，咱请牧师来送互因。今日若是无来的兄弟姊妹，咱我嘛会甲牧师会送到因，会互伊啦吼。来，咱请牧师来送。咱做伙来讲一句祝寿星的话，记一下吼。我讲1、2、3来做伙来讲来，1、2、3，祝恁生日快乐！上帝所恁好，请回坐。兄弟姊妹，咱请起立，咱做伙来唱必为祝福歌，主耶稣垂听咱。你甲愿意追求
弟姊妹，咱做伙彼此来请安。